土狗主人用洗衣机给狗洗澡，网友们看完照片都怒了。前段时间，一位网友在网上发出自己在家给狗狗洗澡的照片，网友们一看到照片后，评论区立刻炸开了锅。原来这位狗主人给狗洗澡，竟然是直接把小狗扔进了洗衣机。这位网友就如同一般洗衣服一样，在洗衣机里注入凉水，倒入洗衣用的清洗剂，然后还小的狗狗直接扔进洗衣机里，开始给狗狗洗澡。从照片里完全可以看出，狗狗在旋转的洗衣机里极度害怕，可是狗主人却不以为然，还在照片下面说给不值钱的土狗用高级的方法洗澡。看到这里后，网友们彻底炸了，大家一致谴责。有网友说看不下去，狗狗好可怜。有网友说你自己跳进去洗洗试试。有网友劝该主人赶紧停手。还有网友说别把土狗说成不值钱的狗，它是我们本地的中环田园犬，你要不喜欢它，我出钱买它回家，你别虐待它。你可以不喜欢它，但请不要伤害它们，因为它们也是生命。小家伙在旋转的洗衣机里很无助，但是主人却玩得很开心。你说这些土狗不值钱吗？但是就在我们身边，有很多人家里也养住土狗，把土狗当成自己家的一员去看待。其实狗狗的价值真的不在于它是什么品种，而是你怎么看待它。当你真正的接受它，把它当作家人看待时，在你心里，它就是无价的。很多网友在谴责这个主人行为的同时，也在行动，希望能带这个小家伙脱离苦海。其实我们希望的并不多，你可以不喜欢他们，但请不要伤害他们。既然决定接受他们，就请善待他们。拒绝抛弃和伤害，用领养代替购买。你的一个善意，给他一次机会，他却会用自己的一生陪伴去回报你。